在江西的3线城市，只要你胆子够大，哪怕文化程度不高，但只要你肯干，月入过万也不是梦。今天接的这个单子，需要从楼顶放绳子到8楼，把空调外机安装上去。兄弟们，专业动作请勿模仿。顺便提醒各位看官，观看视频的同时不要紧张，可以呼吸。很多哥们问我，脚跨出墙的这一刻会不会害怕，会不会紧张？实话告诉大家，我还挺兴奋的。在10多年前，我也进厂打过螺丝，流水线上一坐就是10多个小时，月底一看工资3500。自从从事了空调安装维修以后，接触到了高空作业这一行，收入这方面渐渐的也高起来了。从月入3500到月入过万，说实话，我还是更喜欢现在这份工作。好了，兄弟们，废话不多说，拿好册子，开始蹲坑。就蹲在这里。好，拿走。车电钻，开始坐电梯上，手电钻调2档。